咱南部人啊，较袂安尼嘻嘻哈哈、哗众取宠，啊，讲话语不惊人死不休。但是咱真实在咧拍拼。我细汉就住伫遐，住伫高雄市盐埕埔，我伫遐上班，客家发型，李老，我是在地高雄人。啊，我的刘海比较长了哈，要帮我剪了。刘海啊？你夹头毛啊，佮无我头壳型的吼，安尼足用心的呢。我头壳毛算命的，对。真的哦，互你夹头毛较快乐啦。哦。你会跟我乱笑的。然后我觉得我们高雄就是一个小 baby 啊，正在成长中。我觉得我们没有很老啊，我们觉得我们还蛮年轻的。像我们那个年轻人有时候还会去博那边义剪啊，办什么草地音乐会啊，就莫名其妙拿着围巾在那边剪头发，也蛮好玩的。我叫金培林，我之前在西班牙待了3年，然后之后在台北工作也有4-5年的时间。就是我们想要找一个算是直营店，对，然后可以直接销售我们的产品这样，对。然后那时候想说，哎，好像我可以刚好回来做我喜欢的事情啊，然后利用我的专长，我就回来高雄。有人要先试吗？哎，你妹对啊，哦，这是我二妹。我们平常在工厂，我的部分是负责生产，就是杀菌端，然后从生乳进来做杀菌到包装这样。然后这是我三妹，那我三妹她就是负责品啊那一类的品管。其实我是就是最早回家开始工作的。如果说你愿意去突破自己的话，我觉得在任何地方你还是可以生存的，尤其。高雄是自己的家乡，有自己熟悉的感觉。就是你如果觉得他不好，你可以回来改变他，不是一直骂他。对，就是你可以成为那个给予信心的人，而不是一直觉得说，因为你们没有给我信心，所以我们不要回来。年轻的时候都有一个想法，等赚足钱的时候再回高雄养老。可是我觉得路怎么越走越远。其实机会就在你旁边，啊，你一直往前面看，看说啊，机会在哪里？畸形果哦，畸形果的市场特别去接受。啊，畸形化的部分，我们先把它摘除，后面就不会有畸形果。纯人同款，讲好话就结好果了。一步嘛同款啊，所以你若把迄歹果先拍掉，你后壁好你的，你就会好收成。这是我女儿。人家都叫他小丸子。我对高雄的盼望就是讲哈，我可以在这边养育我的下一代，然后继续在这边繁衍，不要说是我们高雄人，然后结果繁衍的时候是到他乡别的地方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我叫张介梅，工作是游泳教练，全职的游泳教练。像现在大家都说清水，高雄这地方又是我们周遭都海啊，高雄港啊、前镇港啊、爱河啊，到处都是海。我们可以从很小就开始，甚至幼儿园就开始哦，可以多让小朋友去接触水。金麦市长，我想向您建议一下，就是我们可以从幼儿园、幼稚园啊，3岁、4岁就可以开始做清水这个教育，让小朋友可以更了解水。烟啊，抽烟的烟，烟啊。你叫什么称呼？叫阿德啊，立德，阿德，阿德是大哥。烟啊，大哥，那阿德二哥，小弟小孩。嘿，对，因为屋主夫妻两个这样而已，他养一些猫，所以他做了很多猫跳板，要给猫爬这样。对。大家拢都自视的，哎呀，拄啊就是拄啊，就细细正正安尼，无啥物用心的，他干嘛不做这样？成就感，对啊，你做好一个比较困难的东西，你就会觉得，就完成以后那个成就感。高雄人袂只假，很踏实，袂虚花啦。顶外地的时阵，若听到讲，我是高雄人呢，我嘛是高雄人呢。就亲切的，有时候去跟人讲这个高雄，对不对？我都会起鸡皮疙瘩，不知道为什么每次都起的。高雄真的
很棒。有很多机会的城市。就较早就是一直拢来来去去啊，无啥物北漂。我东西南北漂，我嘛是全台湾省的岛，所以无啥物人才，无啥物北漂啦，真正无啥物北漂啦。做正常的代志也无啥，嘛有人来咱高雄做啊，嘛足多啊。我感觉伊无啥物问题，吓啊，卖去学材料，也是去外国人才外露就好，都在本土就好。妹妹，我是不会说不赞成他北漂或怎样子，但是我就觉得说，他如果可以在这边繁衍，然后把高雄整个高雄这样子，让人都愿意来。